新北市政府交通局为了提醒大家多多了解自己的身体状况之后再开车，是特别推出了驾驶商路先把关，用路安全才过关的网络活动。而透过这些小游戏的互动，要提醒大家交通安全的重要啊。市府交通局表示，这个网络游戏仅是透过一些基本的体适能以及反应速度原理设计，希望透过游戏的互动提醒有开骑车的朋友要更注意开车时需注意的事项。主要的这个游戏呢，是呼吁我们所有的驾驶朋友们注意自己的身体状况，然后能够这个了解自己的驾驶上面的一些负荷哈，跟我们可能的一些发生的一些危险，那可不可以采取适当的措施？那这样，如果您发现到自己身体有异哈，那不能够不太适合这开车的话，那我们会在建议呢要这个能够做一个适当的一个另外的一个处理。交通局表示，这个游戏一直到26号为止，为期一个月。而新北市政府交通局也特别准备了包括折叠自行车、冷热两用的保冰杯以及户外自行车背包等奖品。只要透过简单有趣小游戏的考验，留下基本联络资料，就有机会一起抽大奖。我想，我们这次的闯关游戏，除了有一些奖项哈，让大家能够来多学习这个开车的技巧跟注意身体状况，那也最更重要的是呢，借机我们来宣配合我们交通部道安委员会哈，它的这个为爱启程，那这个道路交通安全能够向上向下扎根哦，那这样的一个活动，那最高奖项呢？有这个我们的折叠脚踏车，也有我们的笔记电脑，我想平板电脑哈，那这个在10月26号之前，大家可以上我们新北市交通局来共同来做一个响应。交通局表示，近年来越来越多有身体状况老化而导致无法安全驾驶的汽机车的驾驶人，因不自知而勉强开车以及骑车上路，造成无法挽回的事故遗憾，甚至还危及其他用路人的安危，因此希望民众可以多多利用这项游戏，达到寓教于乐的效果。谢凤强市务上报道。